这里还有一个小细节，这个箱门上面我们安装了一个箱门感应器，当门没关紧时，试验它是无法启动的，屏幕会提示您箱门未关。这上面就有这个报警提示。这样的设计呢，是为了保证在门没关好的情况下，这个试验被人启动，然后水呢从内箱里面喷出来，对实验室造成不利影响。好的，我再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个地方是那个感应器，然后我再来启动一下。你看，现在的话呢，屏幕就会产生报警，就提示我们这个门没关好。好的，说了这么多，来给大家讲一下，大概有哪几类客户会选择我们这种仪器。首先是第一类，有的小企业，特别是像一些检测机构，他们的厂房面积呢就比较小，所以很难单独规划一个房间来做这个防水测试。第二一类是一些大企业，他们的产品品类呢比较多，然后他们也想做齐全一点的防水测试，但是他们的实验室早就已经摆满了很多仪器，所以很难规划出更多的空间来放多台设备。然后还有一种客户是他们本身场地是够的，但是如果说来专门建一个防水试验房间，这个成本比较高。如果说做过防水试验的可能知道，建防水试验房间墙面、地面都要贴瓷砖，然后还要做排水系统，后期还要考虑房间的一个维护。假如说您的实验室是在3楼或者4楼，如果说地面漏水，没做好防水处理，可能还会跟楼下的扯皮，所以说因素比较多。可能大家都知道了，以上3种情况综合来说就是2个字：场地。场地是非常关键的因素，而我们这台机器刚好能够解决客户的问题。以前要3台机器分3个区域来做试验，现在1台机器就能搞定，节省最少有8个平米的空间，并且的话呢，在1台机器上面做试验，无需重复的加水和排水，也能够提高试验效率。最后是价格，大家觉得3台机器的价格更高，还是1台机器的价格更高呢？我不喜欢卖关子，我可以很明确的告诉大家，在我们这里肯定是综合机器更划算。毕竟大家想一想，要做3台机器，你付出的人工和材料成本肯定更多。好的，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，这款仪器最大的一个优势就是在尽量占地面积最小的情况下，满足更多的防水等级测试需求。从 IPX1 到 IPX6K 一共有8个防水等级，共14个试验指标，都可以用这一台机器来做测试。第二一点，这一款仪器它无需建一个专业的淋浴房，能够实现循环喷淋，也能够节省大量的一个水资源。第三，这一款设备采用的是传感器来调流，能够实现恒流的一个试验，并且读数的时候能够读到小数点后2位，流量非常精准。此外，这一款设备采用的是悦信独立自主开发的试验程序，完全符合国标要求，并且我们在出厂前还会请第三方到我们厂来进行一个计量，出具第三方的检测报告。那么这么一款综合试验箱，您觉得怎么样？欢迎跟我们一起来交流讨论。